哪一句闽南谚语劝人不要生气，以免伤身？闽南谚语取材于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，欢迎乡亲们转发到自己的聊天组群，协助推广咱们的母语。多谢，感恩。闽南谚语：气势严无伤，劝人不要生气，以免伤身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请点击下面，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